iPhone 12 Pro Max、三星 S21 Ultra。这两台手机的影像对比来得有点晚，但是还是来了。在影像方面，这两台手机分别代表了 iOS 平台和安卓平台的最高战力。这次我们就让这两台手机的顶上之战给出个答案。也许有人会说，代表安卓平台的最强战力应该是华为的 Mate 40 Pro Plus，但是这台手机我们一直买不着啊，真是非常的痛苦。所以这次安卓的最高战力，我们就用 S21 Ultra 来代表了。大家更喜欢这两台手机哪台的工业设计呢？喜欢苹果的打1，喜欢三星的打2，两台都一样的打3，喜欢后面长着的打4。下面是我们用这两台手机拍摄的摄影作品，希望你也可以喜欢手机摄影。精选样片呢，都是由这两台手机拍摄的，并且用它们内置的滤镜来编辑的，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希望大家也可以拿起自己的手机到外面去拍更多好看的照片。没错，这期节目呢来的稍微有点晚，但是好饭不怕晚。三星 S21 Ultra 对比 iPhone 12 Pro Max， 影像方面的因为我们是聊影像的。欢迎收看 ZPH， 我是道武，我是长长。我们的节目呢会聊手机、聊摄影、聊关于手机摄影的话题。期待这期节目的话，记得点一个赞、点一个收藏、点一个关注，多多支持我们。没错，你的关注对我们非常重要。那么我们下面呢就来好好对比一下这两台手机每一颗镜头在影像方面、在光学方面的表现怎么样。在后摄配置方面 ，iPhone 12 Pro Max 是3颗镜头主摄超广角。按现在的手机说呢，还有一颗中焦镜头，它并不算是长焦。三星 S21 Ultra 后面是4颗镜头，主摄超广角、中焦，还有一颗10倍长焦，那么它的焦段跨度更大。先看主摄的对比 ，iPhone 的硬件感光器相对于三星来说稍微小一些。像素方面，原生像素都是1600万，三星有一个1像素的高清模式，虽然说很少用。光圈方面 ，iPhone 大一些。上对比样片。两台手机的主摄拍摄出来的样片在色温上是有区别的 ，iPhone 偏冷，三星的偏暖。虽然说我记不住当时拍摄的真实环境什么样，但我知道当时是个阴天。放大中心对比，两台手机的中心画质都非常不错，解析力很好，但是都有锐化的痕迹。放大左上角对比边角画质，两台主摄的边角画质都有所下降，相比较三星的下降稍微厉害一些。再换一组对比样片，这回色温反过来了 ，iPhone 的偏暖，三星的偏冷。色彩上你们更喜欢哪台手机拍摄的效果呢？放大中心对比，两台主摄的中心画质依然是十分优秀的，但是 iPhone 在暗处的细节展现比三星稍微多一些。边角画质方面，两台手机是都有下降的，但跟上一组不同，由于树叶比较密，没有露出天空，所以两台手机边角画质看上去下降的还是差不多的。三星的主摄是支持1亿像素高清模式的所以在细节解析力上确实是比苹果的1200万要强很多。下面再看超广角的对比，两台手机超广角在硬件上呢，感光器三星稍微大一些，其他的就比较接近了还有一点，三星的超广角是支持微距的。在这个场景下，两台手机的超广角在成像色温方面还是跟主摄比较接近的，苹果偏冷，三星偏暖。但是放大中心对比解析力的时候，我发现苹果的超广角没有三星的解析力高，而且画面涂抹感也更重。边角画质方面，两台手机下降的都比较明显，三星呢比苹果还多了紫边。再换一组超广角的对比样片，放大中心对比，确实苹果的中心解析力没有三星的高。边角画质方面，两台手机都有下降，而且程度半斤八两。微距方面，三星的超广角是支持微距的这点在可玩性上比 iPhone 要多一些。从三星的这段录屏上就可以看出来，超广角的最近对焦距离还是非常不错的。
而且长焦也可以拍出像样的微距照片，但是画面涂抹感比较严重。iPhone 无论哪颗镜头，主摄、超广角、长焦都不能拍出三星那种微距的效果，所以从微距的可玩性上来说，确实三星更好。再看中长焦的对比，两台手机的中焦镜头除了像素以外，其他的硬件参数是比较接近的。长焦镜头方面 ，iPhone 就没有了，三星是一颗10倍的长焦镜头。上对比样片，先看中焦的 ，iPhone 是2.5倍，三星是3倍。放大中心对比，两台手机的解析力可以说非常接近。中长焦镜头的边角画质下降就都不明显了，这两台手机也一样，所以我们只对比中心就可以了。再换一组中焦的样片，中心解析力方面，两台手机还是非常接近的。三星不是比 iPhone 的像素少吗？怎么看起来还是很接近的呀？到了10倍的对比，那还用放大吗 ？iPhone 那边没有10倍的光学镜头，它是2.5倍数码变焦的，那么这个差距呢，就是有跟没有的区别。前置交给虽然感冒，但是坚持配音的长长。三星跟苹果都是公认的前置摄像头非常清晰还原，而且软件功能没有太多花里胡哨，都很简单，拿起来就能拍。它们前置摄像头都是居中的，都有2个焦段可以选择。但苹果基本没有什么额外的选项可以调节，只有一个滤镜，但是它滤镜还不能调强度，基本就很少用的。可以给自己打光，但其实这个打光功能自拍用的话不是很自然，一般也很少用的。三星这边虽然也比较简单，但好歹有一个美颜模式，它可以调几个选项，瘦脸、大眼之类的，也是很简单，日常差不多够用。日常自拍，我觉得这2个手机都非常好，非常还原，适合可以直面原相机的高清镜头美女或者直男朋友们。人像模式对比方面，两台手机在拍摄肤色方面差别还是很大的，而且背景虚化方面，三星做的稍微好一些。在肤色方面，苹果拍摄的比较偏黄，三星呢可能是想拍的粉嫩点儿，但是有点偏蓝了。不过从我的显示器上看，比较喜欢三星的人像效果。成像宽容度的对比上，咱们先看主摄，在这组样片中，在亮部细节上 ，iPhone 好像比三星多一点点。但是在暗部细节上，那肯定是三星比苹果多太多了。树干的区别、树叶细节的区别都非常明显。相同场景，超广角的表现跟主摄也是十分一致的。iPhone 在亮部细节上比三星强一点点，但是暗部细节上不用放大了吧，非常明显，三星比 iPhone 强很多。再换一组样片，先看主摄，暗部细节上两台手机差不多了 ，iPhone 稍微有点眩光。但是在亮部细节的呈现上，三星好于 iPhone。相同场景，超广角的表现，三星稍微有点眩光；暗部表现上，两台手机是差不多的，但是亮部的细节展现上，三星强于 iPhone。在前面的样片对比中 ，iPhone 在暗部细节的展现上还是不错的，但是到了真正大光比的环境下，表现还是没有三星的好。希望这不是硬件动态范围宽窄的问题，希望它只是 HDR 的问题。再看夜景的对比。iPhone 到了暗光的时候呢，会用自动夜景程序来拍摄，而且这个程序呢，我也不知道怎么统一关掉，必须是每次拍摄手动关比较麻烦，所以我干脆都用自动夜景来拍摄了。三星那边不到最暗的时候，还是用直出来拍摄。从样片上看，在城市灯光环境下，两台手机主摄的表现是十分接近的。相同场景，超广角的表现也是如此。到了更暗一些的场景 ，iPhone 的表现强于三星，毕竟它是自动夜景模式嘛，在暗处啊、亮处啊都比三星强一些。相同场景下，超广角的表现倒比较接近了，但依然是 iPhone 的自动夜景更强一些。到了更暗的女流氓小巷这个场景，那肯定是自动夜景的 iPhone 更厉害了，是吧？那超广角的不用比了吧，还是打开三星的夜景模式吧。三星打开夜景模式以后，在成像上强于 iPhone 啊，不是看亮度啊，是看各种地方的细节展现。超广角的表现上也是三星的更好，而且 iPhone 那边还拍虚了，而且我拍了3张全虚。到了最暗的祖传神树场景，主摄的表现上 iPhone 强于三星啊，毕竟景物的区别上更明显一些。超广角的表现上就不用非得挑出来谁更好了啊，他们都不能承受这么暗的环境了。了解完他们每颗镜头的光学表现之后，咱们看看日常录像防抖表现怎么样。现在看到的是白天走路的主摄防抖表现。从效果上看，两台手机是比较接近的。果冻效应方面，三星稍微多一点点。再看超广角的表现。iPhone 这边不知道为什么晃得那么厉害，而三星那边还是相对稳定的。有一点要说一下，就是长焦的录像我忘录了，但是三星呢是有一颗10倍的长焦光学镜头的，而 iPhone 是没有的。
那么这个差距呢，就跟前面的光学差距一样，就是有没有的差距了。现在是夜晚主摄走路防抖的表现，两台手机的表现可以说差不多啊，果冻效应都稍微有一些。现在是超广角的对比，跟前面一样 ，iPhone 的晃动更明显，那说明三星的超广角在录像上、日常防抖上做得不错。录像上最暗的场景大家都比较熟悉了，女流氓小象。主摄的表现上，三星的亮度更高 ，iPhone 的防抖更好。超广角的表现，两台手机很一样，什么都拍不到。工业设计上面，这两台手机绝对算是很有特点的，辨识度都非常高。那么前面呢，各位应该对他们的工业设计投过票了。要我说呢，这两台手机都属于当今在设计方面非常优秀的产品啊，您喜欢哪台就是最好看的。这两台手机一上手就能感觉出来 ，iPhone 是又薄又硌手，三星是又厚又圆润，这点上真是风格迥异。硬件上，据说 iPhone 的性能是强于三星的啊，毕竟每一代 A 系列芯片都要强于同代的骁龙芯片。不过呢，具体的性能、发热、跑分、续航，没准你们比我们都清楚啊，这也不是我们节目的重点。那么我们下边呢，就来总结一下这两台手机在影像方面的表现。相信这两台手机在影像上的表现早已被大家认可，毕竟它们的表现确实足够优秀。但是不比不知道，这两台手机在各镜头、各环境上的表现还是有高有低，水平都不是一条直线。主摄上 ，iPhone 12 Pro Max 的表现很不错，边角画质十分优异，录像表现也很不错啊，这点比 S21 Ultra 强。但是让人没有想到的是，在超广角的对比中 ，S21 Ultra 的中心画质就已经超过了 iPhone 12 Pro Max， 这点在以往的手机对比中还是很少出现的。而且超广角的优势一直保持到了录像上。中长焦的对比中，中焦两台镜头的表现还都是不错，尤其是 S21 Ultra， 在像素更低的情况下，解析力并没有被 iPhone 12 Pro Max 甩开。长焦的表现上嘛，那就只能 S21 Ultra 自己表演了。谁让 iPhone 12 Pro Max 没有长焦呢？摄影、录像皆是如此。成像宽容度的对比中，结合各个场景的表现，综合考量还是 S21 Ultra 的表现更好。夜景表现上，两台手机都很不错，互有胜负。微距的表现上差距明显，三星 S21 Ultra 更好。OK， 又到结尾了，希望我们前面的内容呢，对您在选购方面有所帮助。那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记得点一个赞，点一个收藏，点一个关注，给我们更多的动力。没错，那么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喽，拜拜，拜拜。